生、老、病、死是上帝为每一个人预备的考验。训练过程看来残忍，但往往亦都因为这些考验，让人发现生命中最重要的功课。2008年 ，Panda 出发去到土耳其阿拉纳山，寻找证实圣经史实的证据。当我第一日接到个 orders， 话要为福音的缘故去核实罗亚方舟的 structure wheel 嗰、那个，嗰日我有一个好清晰同埋好确定的信息，就话神的工作，神 direct 的使命是落地实际 operation 那种。所以在那一刻里面，我没有想其他东西，我也不知道身体会有反应。回香港之后， Panda 证实患上第四期淋巴癌，过往一日可以工作20小时的身躯，今日要慢慢减慢调节。昔日挥洒自如的体力，现在的 Panda 也都要接受他的限制。即人生这一年的阶段呢，很直接的，在自己很埋身的东西， 要看的东西很埋身，还有挺尽下的，是去到生与死的那个位置。看下去好像是悬崖，看下去好像另外一悬崖，但我相信，即我很单纯，你说单纯我怎么都好什么的话，我觉得是，即我看到是有另外一个功课要学一些东西。如果苦难是悬崖，上帝就是一条救命绳，每个人都需要这条救命绳，但问题在于我们愿不愿意捉紧它。如果你去到悬崖你害怕的话，你是不明白你后面是 unknown 的嘛，你不知道会有什么结果的嘛。但我原来给你实质，给个安全带，给个头盔扣住你，你走出去悬崖，那你我就讲到给你听，喂，这条绳、这个安全带、这个头盔是帮助你，如果你有什么线到呢，条绳吊住你，就算你撞落啲石呢，有个头盔不给你撞到个头，而导致你不会怎样受伤，或者不会跌到落底，是有条绳在帮助你。那这个是不是 physical 很实质的东西，你体会到的东西，那这个是实际。而今次这条救命绳亦都令 Panda 经历意想不到的神迹。医生解释说，喂，你得七成，最 worst 的就有五成血，但通常一个人呢，去到七成或者五成血呢，不 suppose 咧周围走嘅，因为随时会晕啦。一晕嗰下，一 collapse 咗之后咧，就唔知点样救噶嘛。同埋你喺唔系医院嘅范围或者医护嘅范围里边咧，系危险啦。但系佢又仍然俾我周围走到，这个 moment 可以对话，做到访问，仍然做到好多事工上面嘅嘢。仲繼續幫到人喎，咁呢個咪係好解釋唔到嘅位咯。身體變化嘅挑戰 ，Panda 能夠安然面對，但當考驗牽涉到佢最親愛嘅人，佢又能唔能夠跨越挑戰呢？2009年10月，在 Panda 准备再次出发阿拉纳山探索圣经史实的时候，他的妈妈突然离世。最近是即真的自己最亲的亲人离开自己那种
分離嗰種嘅感覺，而呢個感覺，而呢個分離係，即係你唔係你平時做啊，我今日冇唔緊要，如果還有明天，我聽日可以爭取翻，呢個冇得爭取翻啊嘛。即是你几叻都是你几劲都是没用的这个位置。No matter 你现在想做些什么都做。即是从人的立场即是做仔是在这一刻做不到些什么。所以你人的能力有是不是有限你控制不到的这件事你处理不到就算你平时几叻几劲你处理了很多东西这件事真的处理不到即使外表硬朗刚强的大丈夫面对失去至亲的痛楚内心都需要一份盼望去填补即我希望，我希望天父，即由佢去照顾咯。我希望天父能够俾到一个，俾多啲开心我妈妈咯。天父除咗系严厉嘅教官，亦都系一位慈爱嘅父。喺我哋无能为力嘅时候。唯有他可以保护我们最深爱的人而在种种痛苦的经历里面他也都要教导我们人生最重要的功课就是珍惜身边的人人生里面也没有多少时间给家庭要学习怎样给多些时间给家庭因为我身边那个跟我行了25年即是人生第二个很重要的一个女人四分一世纪她跟我行我今早都跟她讲的下个礼拜不要在香港了出去静下休息一下了这样是的俾翻啲空間，我哋自己兩個去真係去定下位咯，傾下其實嚟緊嘅日子要點行咯，點樣做咯。但係有一樣嘢，點都點行都好，唔可以離開即係福音事工呢樣嘢咯。唔做其他嘢都唔緊要，呢樣嘢唔可以唔做。绝症、分离、死亡，睇嚟系人生嘅苦难，亦都往往喺人唔能够预知嘅情况出现。但苦难背后，正正提醒我哋及时去爱，及时检视生命嘅优先次序。我谂嚟紧嘅个事工发展咧，系可以喺影音呢个平台里边咧。用多媒體的角度，將我過往的野外福音事工啦，我好希望的音樂報導啦，係串連埋一齊。幾時人生呢條路完嗰個位咯，亦都唔需要諗，又唔係我控制得到。唯一就係話，我仲有呼吸，我仲行得走得。在这一刻里面所以我跟你 share 过是还要 150% 的付出咯因为我亮了红灯嘛当不知道多少但我未叫再珍惜咯妈妈的 case 刚刚先讲完喂珍惜嘛总之啊，仲有呼吸，每日醒，咦，醒到，咦，仲见到个太阳出，
仲系光喎、啊。你仲唔尽你尽你自己的力？你仲等乜嘢啊？等乜嘢？今日你喺度等待吗？等紧用自己嘅方法去解决人生嘅种种问题吗？等紧证实上帝真实存在嘅证据吗？但有好多真实嘅故事已经话俾我哋知道，上帝一直喺每个人嘅身边，佢已经预备咗最好嘅训练课程俾我哋，带领我哋成长。教官有时就高高在上，咁佢咧高高在上嗰阵时就攞住个锤哼你个头噶啦，你唔醒嗰阵时就哼你咁，哐咁样。但系当你有你软弱嗰阵时咧，佢好得意嘅，佢唔喺上边嘅，佢喺隔篱嘅啫。喂，细路兄弟，有咩你好讲咯？阿仔，你唔掂啊？你讲俾我听啦，睇我帮唔帮到你。真系咁样嘅，因为我成日同佢对话噶。我真系好似即系有啲人话我自言自语啊，我唔系自言自语，我对紧话嘅。其实有时，但系有时咧，当你再极度 afford 唔到嗰阵时咧，处理唔到嗰阵时咧，佢唔单止喺你侧边嘅，佢成日在你下边添，佢谦卑到喺下边。托你的那隻手在那裡托你，那你無後顧憂了。那時即使生命終結的警號隨時響起， Panda 也都不知道自己可以擁有多少個明天，但他仍然沒有放棄，繼續依靠跟隨上帝的帶領，履行人生的使命。今天的你願意依靠上帝去跨越重重風浪，找到人生的目標嗎？如果你愿意的话，请致电人生热线8100-8012，内地的朋友请致电4007-168-968，我们很乐意接听你的电话和为你祈祷。我会辛苦劳，但我坚决不却步。